慢品人间烟火色，闲观人间岁月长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月下谈心，每晚9点准时与你相伴。有一种心理叫做自我安慰的麻痹。一个中年人每天就2点一线，公司以及家庭。在公司工作赚钱，就是为了养家糊口。养家糊口的压力逼得他们不得不拼命赚钱。每当中年人谈到家庭，他们的情绪都特别复杂。口头上他们会说家庭是心灵的港湾，内心深处他们知道家庭的压力特别巨大。为什么他们不会在口头上说家庭压力山大？2点原因。首先是在乎人言可畏，害怕被人嚼舌根。其次是形成了刻板的惯性思维，觉得为了某某亲人而活着就是一种正确。哪怕压力再大，他们也会自我麻痹，自我安慰，然后继续行尸走肉地活下去，过着一眼看到头的生活，不懂得改变。这种常见而又可悲的心理，就是自我安慰的麻痹。著名作家毛姆就通过《月亮和六便士》这本书阐述了类似的道理。书中的主人公克兰德原本是证券公司的经纪人，领着丰厚的薪水，也跟普通人一样过着日复一日的家庭生活。突然有一天，人到中年的克兰德感觉不对劲，这种一眼看到头的人生并不是自己想要的。自己想要的是追求绘画的艺术事业，实现小时候的理想。为了追求内心的理想，他辞去了证券公司经纪人的工作，远赴重洋，从零开始了艺术创作。这里边充满了挫折、磨难以及困苦。不仅贫穷在侵扰他，就连他的身体也逐渐垮了下来。哪怕如此，也没有改变他选择艺术创作这条路的想法。他选择走这条路，并不是为了赚多少钱，也不是为了成就多少名声，只是为了追求内心的理想，听从本心去做人罢了。通过克兰德这个人物，作家毛姆给出了自己的看法。人既要追求地上的六便士，也应该看看头顶上的月亮。或许头顶上的月亮才更加珍贵。月亮和六便士中的克兰德，其原型是法国后期印象派大师保罗·高更。高更年轻的时候既做过船员，也做过股票经纪人。中年的时候才到了布列塔尼的蓬塔旺小镇作画。厌恶物质生活的他，日益厌倦物质社会而一心遁迹蛮荒，甚至到了小岛上追求自己的理想。毫无疑问，他也死在了小岛上，但他很满足。至于成就，高更与梵谷、塞尚并称为后印象派3大巨匠。为什么毛姆推崇高更这个人物，并不是因为他取得了多大的成就，而是因为他知道自己想做什么，而听从本心去做什么。特别是在物质化的世界里边，每个人都是金钱的奴隶，每个人都是物质的奴隶，每个人都是为了别人而活的奴隶。他们没有想过自己究竟需要什么，自己内心深处要追求什么，自己一开始就喜欢什么。活不成自己的模样，只会行尸走肉过一生。你看上了年纪的中老年人，永远都感慨自己白活一场，而这种白活一场，恰恰就是缺乏为了自己而活的遗憾。人生下半场，不要为了伴侣、子女而活。很多人都有一个想法，为了另一半而活，要为了子女而活，就跟偶像剧里边的恋爱脑主角一样，要死要活。另一半有另一半的选择，干嘛要为了他而活呢？比如你是妻子，难道你就要成为丈夫的挂饰吗？肯定不是这样的。比如你是丈夫，
难道你就要一直为了情爱而活吗？都成年人了，天天情爱，这并非成熟，而是一种幼稚。跟子女的关系也是如此，父母无法陪伴子女到老，总有一天，父母会先离开孩子。每个人都只能陪伴一程，而无法陪伴一辈子。父母有父母的人生，孩子有孩子的人生，双方没必要互相拖累，只需要互相尊重，互相扶持，互相珍视就行了。至于说为了某某人而活，没必要。人活一世，仅仅是几十年的时间，如果没有为了自己活过一场，没有趁着年轻去追求理想，到头来始终是有遗憾的。哲学家尼采提出过一个观点，你要搞清楚自己人生的剧本，不是你父母的续集，不是你子女的前传，更不是你朋友的番外。对待生命，你不妨大胆冒险一点，因为好歹你要失去他。父母的人生由他们自己负责，子女的命运也由他们自己创造，其他人的前路也只能由他们自己去走，而我们的人生只属于我们自己。这辈子过得如何，不在于赚了多少钱，也不在于去到多高的地位，更不在于拥有了什么名声成就，而在于有没有为了自己而活过一场。人不该成为工具人，而应该有自己的思想和追求。就像作家当年明月在《明朝那些事儿》中写道，成功就是要按照自己的方式活过一生。我们今晚就谈到这里，愿你今晚有个美梦，晚安。喜欢影片的话，不妨动动手指订阅频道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们下支影片再见。